一提起印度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这个国家经常出一些奇葩的事情。但其实印度近几年发展得非常不错，他们的 GDP 增长很快，富裕的人也越来越多，很多人经常出国旅游，其中就有不少来到了中国。三个月前，有位印度女孩就来到中国，中国壮观的风景和发达的科技都让她佩服。大家都知道，印度媒体大多都是报道中国的负面新闻，对先进发达的一面很少提及，所以这让女孩彻底震撼，原来中国一夜之间竟然已经发展到了今天的地步。特别是高铁和移动支付，简直是黑科技。女孩表示，这些东西自己连听都没有听过，但中国竟然已经发展得铺天盖地了。而走在中国大街上，最让她羡慕的就是女生的皮肤都非常白。印度女孩想不通，难道她们都是高种姓吗？大家都知道，印度社会种姓思想根深蒂固，皮肤白的人被视为高种姓，黑色的被视为低种姓或者贱民，两个阶层的差异是泾渭分明的，即使到今天也不能相互通婚，背叛这些准则的人甚至会招来杀身之祸。小编想说，其实这位女孩是把印度的思维带到中国来了。自从新中国成立后，妇女地位大大提高，据联合国报告显示，甚至中国妇女的地位已经超越了欧美发达国家。更有不少中国男性调侃，今天的中国反倒是男性的地位很低下，结婚后工资必须上交，想花钱还要看老婆的脸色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你们觉得今天的中国女性地位究竟是什么状况？请在视频下方留言。